那么大家好啊，欢迎上每一节目哈。今天这一集呢，咱们得讲个硬事儿哈。那我看到这个新闻的时候，我血压都高了，当时我也有急眼了啊。我说实话，这个我没想到这些人说这种话，是吧？为什么呢？你看啊，这不是人说了吗？是吧？要德国人是吧？要从他那儿直接飞到这个亚洲去嘛，对不对？这点空中接力嘛。那么，德国人呢？通过飞行是吧，一口气飞7个小时是吧？这7个小时呢都没有休息和如厕时间啊。那说这个要想上厕所怎么办呢？一个飞行员透露呢，说有人使了导管，我穿了尿不湿。讲的是人话吗？是吧？这别说出来，是不是？你问我怎么办？我说我就按照条例办了就完了。是吧？德国飞行员穿着尿不湿飞了7个小时，非要往中国飞，是吧？那你说这么伟大的行动，有成功没成功呢？成功了，是吧？其中有1架飞机出现了液压系统故障，只有5架台风继续前往了新加坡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么伟大的计划，一夜之间是吧，就要飞到这个中国去，是吧？飞到这个给中国震慑，完了6个飞机，是吧？有1个趴窝了，是吧？是吧？5个来了，是吧？5个来了也成功了，证明了咱们伟大的胜利啊，是不是？那为什么你说我一看到这新闻我血压都高了呢？是不是？那你说这说的是人言吗？啊，现在世界报指出，对不对？世界报开骂，世界报说什么呢？说德国必须要有自知之明，切勿把自己当做巨人，是吧？完了，人家标题是吧？大姨夫的标题就是德军远赴印太，矮子强装巨人。我的妈，谁是矮子呀？我跟你说，你现在你就通共了。啊！你现在你已经是中共的这个同路人了，是吧？谁是矮子？说谁呢？对不对？那法兰克福汇报是吧？更狠是吧？啊，这意味着柏林正在加入美国领导的抗衡中国联盟，势必影响德中经贸关系。为了点钱，灵魂都不要了吗？不是说了吗？跟中国双向脱钩，人智库不给你算出来了吗？德国就损失0.76换2%。对吧？中国损失2%嘛，要是我选择跟他干，对吧？要是我是德国人，我现在已经跟中国梭哈了，是不是？当我拿到这个报告的时候，我的泪都流下来了。原来我只损失0.76，损失0.76换回自己的灵魂，让自己的灵魂归还到那个灵魂之所在之处，不好吗？不香，是吧？谁是矮子呀？啊，那谁说谁呢？谁是矮子？是吧？当我看到这一幕的时候，我真感觉到我生气，是吧？你。德国好，当年也是那个，是吧？一说就第3帝国，是吧？在这个世界上就横着走了，对不对？当年德国斯卡轰炸机嘛，是吧？别听到他的嚎叫，是吧？他一嚎叫来了，啪一下就给你跟定点清除似的，就给你搞定了，是不是？当年人家的 V1、V2，对不对？也就是核武器没成，核武器要成了，那 V2 开玩笑的嘛。是吧？今天谁是矮子？是吧？6个飞机来，趴窝一个不成吗？那5个证明了人家成功了，是吧？就成事啊。所以呢，人媒体呢说话不留情面，是吧？说德国的军力仍然太弱小，无法在危机时刻扮演举足轻重的角色。但是从政治层面来说，德国政府呢正在采取一条新路线，它将导致德国无法长期维持与中国的紧密经贸关系。就像如今德国和俄国那样，是吧？德国正在加入一个由美国领导的抗中联盟，后者经受考验的时刻呢，很可能呢比许多德国人想象的更早，而不仅仅是呢局限于台海冲突，是吧？那么柏林出版的《世界报》则警告，是吧？德国空军呢向中国展示实力，那固然呢是值得尊敬的行为，但德国必须要有自知之明，德国不是美国，一个小矮子，是吧？切不能把自己当做巨人。我的妈，谁矮呀？是吧？是吧？要不然说你说怎么办呢？也真是没办法，是吧？所以没说嘛，这个媒体呢也真是不留情，是吧？要不然说这个世界真是难事儿。我跟你说实话，真不好干，是吧？要让他当政客真不好干。你说你啊，不跟中国对抗，踏踏实实都是合作的。是吧？每一次都握手，每一次都是跟中国拥抱，都说啊你的太好了，是吧？都是这样。哎，急眼了，是吧？德国来一帮公知，是吧？弄一帮媒体，天天骂街啊，怎么能跟他们接触呢？是吧？你跟共产党接触，你到底要干什么？是不是？天天在这卷，天天骂，是吧？什么合作都是影响了国家安全的，是吧？什么合作都是出卖了灵魂的，是吧？你看很有趣吧？哎，等你说你真对抗，是吧？咱玩一把，6架飞机直接歘一下冲到那儿去。
是不是有一架趴窝了，5架到了，是不是？完了之后突然人就告诉你说你啊最好有点自知之明，是吧？你一个小矮子当不了巨人，对不对？是吧？哎，你说这是人吗？是不是是人吗？说哎，要不然说这个世界嘛，说挑刺儿，什么是最容易干的事儿？就挑刺儿，对不对？那这个世界呢，就是你出来戴帽子了，啪给一大嘴巴，说为什么今天戴帽子呢？是吧？你把帽子脱了，啪又一大嘴巴，你为什么没戴帽子呢？是吧？合着你们说什么你们都有理，是吧？说到最后呢，反正就是没说嘛，就是骂街。所以贝尔伯克呢，为什么说他没有外交经验？并不是因为他是一个学跳床的，这个学蹦床的出身，是吧？是因为什么呢？是因为他批评了中国。等他一批评中国，完媒体急眼了，是吧？说让你干好自己的事儿，是吧？一点外交经验都没有。那什么意思呢？就是骂中国，天天说啊，中国是魔窟，共产党的不是好人，知道那是谁来说呢？那就是媒体说，明白吧？是媒体每天在那嚷嚷，说啊，这不是好人，不是好人，知道吧？媒体说，知道吧？只要政客一说，就急眼了，这些人就活不了了，知道吧？就不能活了，就不能自己了，就是属于这种事儿。你臭不要脸的这玩意儿们，是吧？所以你看到这儿啊，我其实感到啊，怎么说呢？我有一种很释然，是吧？为什么呢？因为并不是说只有中国啊产公知，知道吗？这公知啊，可能还真是世界的一个特产，是吧？所以说白了呢，你问怎么看，是吧？为什么是这个结果，是吧？到底谁是小矮子，是吧？你现在你就是歧视了，你知道吧？是吧？那5架飞机不能震慑中国啊，5架德国飞机一来，中国就躺地了，知道吗？真是。是吧？所以说白了呢，现在要跟谁保持距离？现在要跟美国保持距离。我的妈呀，德国要跟美国保持距离，是吧？你别太着急，是吧？德国人的意思就是说你别太着急，表忠心，表的那么快干嘛？你跟美国是吧？别跟他一个联盟的。哎，你北约好像本来就是一个联盟的吧？你好像是北约的成员国是吧？好像说的咱俩不是一组织似的。那开会了，那太爷的那会议上跟谁会着呢？是不是一说 G7？是吧？一说开会，谁过去拥抱了太爷？是吧？你说那会儿你没去，是吧？这会儿别人去的，是吧？啊，那好了，那北约会议的时候，谁去跟太爷拥抱的？啊，那不是也是有你吗？你本来就是一个组织的，我的妈！现在我要是看到这个，我跟你说，我是美国人，我现在血压高了，是吧？我现在我就受不了了，我得躺会儿，我得歇会儿，是吧？为什么呢？咱俩是一个组织的。完了，你的媒体告诉你的媒体，在没出事的时候，天天跟中国死磕到底，等一出事了，说跟你保持点距离。是吧？都是这不成事的玩意儿，是吧？没想过当年吗？啊，当年东西德搞建设的时候，是吧？是谁供应了西德柏林的这个城市供应啊？是美国人用飞机愣往西柏林，是吧？送物资啊，对不对？当时的时候，冷战的最高时刻嘛，是谁保证了这个柏林的运转？是美国人用飞机运输了城市的物资。对不对？哎，拿马歇尔计划的时候，拿太爷的钱的时候，怎么那么开心呢？是吧？你说呀，太爷，我爱你，表忠心，是吧？我是你的人，是吧？你别说了，我已经是你的人了，是吧？你拿美国票的时候，你怎么那么开心呢？是吧？所以说完了，美国把订单都给你的时候，你怎么那么开心呢？现在你跟太爷说想保持距离，是吧？你跟组织现在已经不交心了，是吧？行吧，是吧？所以说白了，这个世界就是这样的，是吧？法国人说尊重中国人的领土。是吧？主权，那比一个中国还可怕呢，明白吗？明白这意思吗？那比别人还可怕，是吧？你说怎么办呢？这欧洲人就开始跳法了，是吧？所以为什么欧洲人会跳法呢？我没跟你说吗？日本人和欧洲人是一个跷跷板，知道吧？你只要在这个跷跷板当中，只要拉动了一边，这另一边也必须跟你跳在一起，对吧？就得拉着小手一起跳房子，知道吧？蹦蹦跳跳跳房子。为什么？没有办法，明白这意思吧？因为没有办法，所以只要欧洲被拉动，是吧？日本人也没有选择，也得跟你一起跳房子，明白这意思吧？等两边都跟你一起欢笑的一起跳房子了，是吧？那这个世界到底怎么回事，你心中就有数了，是吧？所以的话呢，真的没有办法，是吧？所以看历史呢，就是3个大字嘛，就是真没辙。什么时候你觉得真没辙？是吧？这个话呢是有点道理的。那说白了，你就上道了，上大道了，是吧？对于美国来说的话呢，现在美国怎么办呢？对吧？我就想问啊，现在美国怎么办？
现在美国怎么去拉拢这些盟友？怎么让他跟中国死磕？是吧？在他们计算的那些这个表面上，是吧？都是那个联盟，是吧？西方联盟都跟这个美国走在一起，对吧？那就是别走真了，走假的时候都行，都是爱太爷的，每一个人都跟太爷交心，是吧？等实际情况一发生，这还没打起来呢，这美国人还没输呢，明白这个可怕之处吗？美国人走到今天，美国人还没输呢。这现在就要跟太爷保持距离了，说你站太爷稍微远一点，是吧？别让他误会，是吧？别让谁误会啊，是不是？是吧？别再打电话了，他会误会的，是吧？让谁误会啊？所以啊，历史走到这一刻啊，真不是什么问题，是吧？为什么呢？不成事儿，对吧？为什么说失道者亲戚伴之？为什么呢？你给亲戚钱的时候，亲戚对着你呢都是这个喜笑颜开。是吧？只要你说没有了，知道吧？你还别说还的事儿啊！你只要一说没有了，马上这些人就跺脚骂街，知道吧？你也不已经不是原来的那个你了，是吧？这些话呢就都来了，就不是人的话就都来了，是吧？那你就怎么办？没有办法，真没辙。唉，走到这一刻呀，真没辙，是不是？所以6架飞机，有1架出故障，5架到了，是吧？人说别把看清自己，是吧？自己是一个小矮子，是吧？别到巨人面前去声张去。谁是矮子？说谁呢？那是，是吧？历史呢就这么有意思。我没跟你说吗？今天人家的标题叫什么？自己是矮子，别到巨人面前去。明天说齐夸党的领导，有问题吗？啊？将来人说在共产党的坚强领导之下，中国取得了伟大的成功，有问题吗？将来党支部还得设置在这个大众上呢，我告诉你，是吧？你信不信？是不是？到时候这些还得拥抱呢，每天还得学习呢，知道吗？到时候还得这个总结思路呢啊！今天我又学习了一些课文，是吧？还得给你讲这个的，你觉得有差距吗？你觉得到那一天，你觉得这些都是我的想象，我的臆想吗？今天还没打起来呢，是吧？这个世界的这个政权也好，这个世界的秩序也好，还没所谓翻转呢，人家就说是吧？别把自己当一个矮子啊，自己是一个矮子，别到巨人面前去较劲去。明天齐夸党的领导是豪言吗？就是说正常的事儿，是吧？将来有一天发布了这个东西，是吧？中国比如一开大会，是吧？中国领导的世界，我们必须要学习，是吧？必须要学习中国的先进经验。你别觉得奇怪，知道吗？没说嘛，等他们将来真正去舔你的时候，知道吧？他们怎么舔美国的？将来他们等舔你，到时候腻，知道吗？腻掉了牙，太甜，知道吧？这啪化掉地下去了，这地不能走了，为什么？粘人，粘人，是吧？一走地，啪粘人了，啊，你是不是？你别着急，你看着呢，是吧？没办法，好吧？那么这一节呢，就到这儿，看下一节内容啊。那么这一节呢，咱们得讲个硬事儿哈。那现在为什么发这种狠话呢？为什么讲这些不是人言的话？为什么呢？其实你也别怪他们，是吧？为什么呢？现在这个又出大事了，是吧？为什么？这个北溪1号又说要停了。臭不要脸的是吧？又说要停，是吧？是吧？又到今年这个月月底又要停3天，是吧？又要停3天不假，是吧？现在德国媒体说了，是吧？如果再这么玩下去，是吧？德国怎么办呢？德国就要去工业化了，是吧？如果德国面临去工业化，对不对？那你说怎么办呢？啊，当然了，说德国去工业化的，它是美国，是吧？所以我觉得这个彭博社这个现在很有问题。知道吧？好好调查一下，知道吧？这已经是通共了，知道吧？这中共的同路人，知道吧？现在已经是这样的，是不是？昨天说了，中国高科技是吧？强劲着呢。今天说德国要去工业化，是吧？那德国面临工业外流风险，往哪边流？是吧？怕不是往那个地方流吧？是吧？往这个地方流，要往这个地方流的话呢，你问我怎么看？那就真是理解就好了，是吧？所以现在呢，德国的电力和天然气价格呢开始上涨，是吧？上涨了1倍多，是吧？那么德国的橡胶是吧？德国硅橡胶生产商 BIW 是吧？那么他的首席执行官表示呢，说这里的能源通胀比其他地方严重的多，是吧？我担心德国经济会逐渐走向去工业化。德国如果去了工业化，那欧洲怎么办呢？欧洲也就都染红了，是吧？有那么一个视频嘛，跟你讲说。
世界第一大贸易伙伴究竟是谁，是吧？你发现呢是祖国山河一片红，是吧？全是红的，基本上都是中国，是吧？那欧洲呢，它就全是德国那个色儿。为什么呢？世界看中国，欧洲看德国，这就是现在德国的工业实力，对吧？那万一德国要是出了大事，是吧？那欧洲可能也就一片红了，是吧？那都要一片红了之后的话，那你又怎么看？那就都是好事，是吧？所以尽管呢，去年12月和今年3月，德国的化肥和钢产量呢也一度受到能源价格飙升的限制，是吧？还能运转，但现在呢，眼下呢已经变得更加的严峻了，对吧？那企业无法避免呢能源成本飙升造成的冲击，许多德国公司呢选择把成本呢转嫁给客户，或者直接关门停业啊。所以德国那个 CPI 是吧？最近那个 PPI 不是公布了吗？是吧？所以涨得吓人，是吧？所以接下来德国能不能保持住？如果德国的经济面临了衰退，是吧？欧洲经济要爆炸，是吧？一旦完了，那这个时候你们怎么看呢？那这时候我就听见你在耳边听见了吗？我已经听见了。有掌声，此处响起了掌声，是吧？那这个掌声拍给谁的呢？都是夸耀着你的，知道吧？都在夸耀着你，都在跟你去结交，是吧？都希望站在你身边，是吧？侧耳倾听你的话语，是吧？到时候你看着吧，是吧？到这个什么 G20 峰会上，是不是中国一发言，这些人马上就该鼓掌了，是不是？都是这点事，是吧？那中欧投资协定现在是冻着呢，还是解决了呢？是不是从冰箱里打开了呢？拿出来？是吧？还在冰箱里待着，是吧？从我个人判断，那个时候呢，中欧投资协定没准还得在冰箱里，是吧？为什么呢？因为人家喜欢直接投资，明白这意思吧？中欧投资协定被冻结的那一刻，请问是谁打破了僵局？是吧？是法国人啊！20亿欧元电动车电池技术，人家就出台了，这个马克龙亲自到场为你站台，20亿欧元就站台，对吧？是谁是吧？又打破了僵局是吧？舒尔茨，为什么？因为中国的企业是吧和汉堡港达成合作，是不是？这个你也是历历在目的，是吧？所以现在呢，据说哈，中东欧的这个是那两个波罗的海三国是吧？那两个是吧？应该是爱沙尼亚还是谁？那两个说要退出这个17+1嘛，是吧？你赶紧退出吧，是吧？为什么赶紧退出呢？没那么多钱了，是吧？你要退出了，那就简单了嘛，那就谢谢了，是吧？所以你退出了，我就说一声谢谢，是吧？为什么呢？给别人腾点地儿，是吧？没有那么多钱，是吧？别人还得合作呢，对不对？那这个时候呢，现在就差谁了呢？就差那个了，那个意大利，是吧？那意大利，你说你不用等我，我其实已经在这边了，是吧？那一刻的话呢，那欧洲人到底怎么办？是吧？那就理解就好。如果德国炸了，对吧？如果德国衰退了，那么美国就没有选择了。明白这意思吧？那就只有中美合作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很多人不跟你说吗？说欧洲人将来保着这个美国嘛，对不对？你看人家那个报告，人为什么劝你啊？说你现在你赶紧跟中国脱钩，是为什么呢？因为你跟中国脱钩了，欧洲呢就跟美国挂钩了，对吧？因为这个世界呢，美国人需要很多的产品，美国人的工业需要很多的中间产品，是吧？需要很多的原材料。那这些产品、中间产品、原材料都得谁来供应呢？都得是中国或者欧洲来供应，对吧？如果美国是吧拉动了欧洲，让欧洲人跟中国死磕，是吧？或者欧洲人拉动了美国，是吧？让美国跟中国死磕，最后两方跟中国全都脱钩，是吧？那欧洲人去保障美国的这个战略呢，可能就能实现，是吧？当然了，你也知道，可能美国人并不傻，是吧？你老把美国人当傻子，是吧？一说把人当乡下人，是不是？那虽然说人家那个。是吧？当年是穷乡僻壤，今天也是福地洞天的，是不是？那华尔街，那别说沾上毛比猴都精，那不沾毛比猴都精。你骗人家，人家弄那个金融危机，天天赚你呢，对不对？人家赚你还赚不过来呢，你还想赚人家，是不是？你是吧？你要知道啊，当年欧盟存在的目的是为了什么？欧盟存在的真正目的是为了抵抗美元的。对不对？那我想请问啊，为什么到最后，突然之间，是吧？欧盟就大扩张了？为什么？因为那些没有加入欧盟能力的国家，全都通过美国的手进行了粉饰，是吧？人家那个手一过，啪，说你这个账做的不对，啪一过，账平了，啊，你这个账就可以了，通过了，是吧？咵一下全都加入欧盟里了，是不是？为什么有欧债危机呢？谁在那算你呢？是不是？你还想算美国人？是不是？
当你再说啊，我们跟中国死磕，是吧？咱们跟中国死磕，咱们就好事还没说完呢，美国已经跟着中国那边蹲着了，你一块过来嗑会瓜子来呀，是吧？所以说白了，你想算人家，人还算你呢。明白这意思吧？只要德国一衰退，欧洲的经济只要一往下走，那么这样一来，是吧？美国就没有任何选择，只能跟中国合作。那这个时候再说合作的话呢，那就重新得记账了，是吧？把计算器掏出来，是吧？把计算器掏出来，是吧？重新得算算账，是吧？为什么呢？没有办法，是吧？真是没有辙呀，是吧？你欧洲只要一衰退了，那只有跟中国合作了。那你如果不跟中国合作，最后的结果是什么结果？那你就爆炸呗。是吧？到时候通胀一爆炸，自由战士们就该来了。自由战士们一来，是吧？那几个人就该出现了，知道没说吗？美国人不怕社会活动家，知道吧？社会活动家是没有意志的，社会活动家最终的目的是为了搬运，知道吧？搞零元购，零元购是什么？是新的经济形势啊，新的这个金融系统，是吧？不是搞政变，不是搞那些乱七八糟事儿的，是吧？谁是真正出来搞事儿的？知道吧？自由战士，自由战士一出来搞事儿，是吧？各地的老乡绅就觉得，这是个好时机啊，是吧？老乡绅就出动了，知道吧？老乡绅出来叫不平了，明白吧？自由战士哐地一跪，是吧？举着个状纸，我晕，是吧？这个时候老乡绅一接状纸，是吧？一张嘴，我得替你平事，我得替你说话呀，是吧？这时候可能就该开枪放炮了，知道吧？到那个时候，突然之间哪个州长说啊，这事可不行啊！是吧？一说这个急眼了，这开始该卷，对吧？那美国就炸了，明白这意思吧？那媒体上天天跟你讲的是个段子，天天跟你讲美国内战，美国内战，那就是个段子。只要老乡绅一接，是吧？自由战士的状纸，那就不是，是不是？那给你演个包青天，给你演个海瑞，知道吗？那就不是段子了，那玩意儿就成真了，是吧？是吧？所以的话呢，怎么才能保持稳定呢？当然就是跟中国合作啊，跟中国合作把货买到，是吧？然后呢，把货能发得下去，普通的老百姓能过了日子。那这样一来的话呢，最多就是闹一闹，是吧？反正呢，就是这个光脚的就在这闹事儿的，是吧？闹一闹，是吧？闹一闹完了之后该怎么办呢？该怎么办呢？闹完了该回家回家，该过日子过日子去，是不是？这事儿也就了了，明白这意思吧？该回家回家，该过日子过日子，这事儿也就了了，非较劲。非死磕，我的妈呀，是不是？非要死磕，最后可是死路一条啊，是吧？所以说白了，我没跟你说嘛，该大搬运了，是吧？为什么我老说大搬运？很多人不信，是吧？现在德国要是炸了，是吧？欧洲的经济衰退炸了，那你说那些银凤凰们怎么办？是吧？那只能银凤凰们就是怎么说呢？就是良禽择木而栖，是吧？所以，那你说为什么人家大众无担保，人家在新疆那儿要投产？为什么？人家聪明人呢，是吧？人家知道内部情况怎么回事。那巴斯夫是吧？为什么一说啊，我投资那边，我得在那边投资，是吧？为什么呀？那宝马为什么看中国人都讲投资不过山海关？嘿，宝马非让人家跑到东北去了，为什么？不是傻子，这个世界是吧？那做生意的哪个是傻子呀？是不是？为什么呢？那提前布局，聪明人良禽择木而栖，对吧？食物者为俊杰，知道吧？那都是俊杰之人，是吧？银凤凰们早就开始往外飞了，为什么呢？又停气儿了，它能不飞吗？臭不要脸的又说要停气儿，是吧？你说那能不飞吗？是不是？都是好事啊！最后我没跟你说吗？你只要打后手牌，是吧？最后呢都是成事儿，都是拥抱了，都跟你拥抱。这个世界没有人不跟你拥抱，完了你知道踏踏实实，是吧？等待着机会，是吧？完了之后怎么办呢？就该搬运了，明白吗？就该搬运了，是吧？我跟你这样说啊，这个世界就这么讨厌。你别看夏天热得要命，是吧？人家那边一说500年旱灾，是吧？当然现在中国这边也说有旱灾警报了啊，就说这意思啊。到了冬天，你记住我的话，没准就专咬病鸭子。嘿，你看着吧，今年没准来。是吧？咔来严冬，是吧？你真别觉得奇怪，是吧？哎，这个是历史就这样的吗？是吧？就是这么奇怪吗？是吧？平时风调雨顺的时候啥事没有，越到这灾年的时候，就反复碾压呀，对不对？为什么最后说农民起义了？说为什么闹这个民乱，是
那为什么呢？他但凡有口食儿吃，这人就活，这就不会闹事了。知道这意思吧？就跟那个铁齿铜牙纪晓岚似的，那是吧？那个和珅一张嘴说那意思，说吃富康，富康可是个好东西啊，是不是？说把大米换成富康，是吧？1斤大米进去，3斤富康出来，是吧？那1斤大米就救1个人，是吧？那3斤富康那救3个人，对不对？能有富康吃，是吧？能吃上康，这人就不会起事。那人要连康都没有了，那怎么办？那就只能闹事了，对吧？那就没有办法，活不了了嘛。那问题就在于他为什么连康都没有了呢？嘿，这个世界就是这样的嘛。这夏天大旱灾，先滚你一圈。冬天再来个严冬，再滚你一圈，知道吧？就死活的在这滚你，是吧？滚你个2、3年还得是吧？到最后你真的是谷也吃没了，仓也吃没了，别说仓也吃没了，树都吃没了，树都吃死了。吃到这个时候那怎么办呢？只剩下就开卷，是吧？为什么最后是这个结果？真没办法，是吧？所以你去看历史上就是这样的。哎。越是难，越是时局艰难，这个越完蛋。你也不知道为什么，是吧？所以丰年灾年都是轮回转换的，是吧？现在开始了，知道吧？这就开始折腾了，是吧？德国要是经济撑不住了，知道吗？要是一张嘴说威胁说去工业化了，那欧洲人也就只能跟中国合作了。只要欧洲人跟中国合作，美国就没有任何资格再说别的了，就只能跟中国合作。那个时候大搬运就成了。是吧？所以你要怎么看？中国只需要踏踏实实的稳定内部，稳坐钓鱼台，都是搬运的，好吧？那这个都不是阴谋了，这都是阳谋。为什么？因为你真没辙，知道吧？这个也不是说中国咔一下，是吧？我知道很快他们就会就会开始讲，是吧？说这个因为三峡是吧导致了天气的失衡，是吧？全球气温失衡、天气失衡，就因为中国造了一个三峡啊，这个很快。结论就会出来了，是吧？所以往年到现在都开始说，是吧？三峡支撑不住了，三峡只要一倒塌，是吧？下游的人就全完了，对不对？今年换了，是吧？该说了，该说三峡了，知道吧？天气的这个因果论，是吧？就因为造了三峡，把所有水汽都吸到中国来了，是吧？外国全遭殃，是吧？很快，我知道，是所有的原因就是因为中国造了一个三峡，所以天下全球变暖了啊，就这个原因呗，啊，要么就是你造了很多的树，把原来的水汽都截留在你这儿了。是吧？原来你没有树，都是沙漠，是吧？水汽啪就那边去了。因为你把水汽截留了，他们就干旱了，他们就完了，是吧？所以呢，中国一发生旱灾，中国就开始调水了，是吧？水电站放水，对不对？水电站就开始往外放水了。那你说他们怎么办？我跟你说，他们也好办，知道吧？不问苍天问鬼神，是吧？你求神拜佛，成功。好吧，那么今天这一集呢就这里，谢谢收看。如果你想本频道的话呢，可以点开右下角订阅小铃铛。有没有值得非内容化的我点分析。那么今天这一集呢就这里，谢谢收看。